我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。今天我回家，我的猫没像往常一样迎接我，喊了2声也没反应。我意识到不对，马上叫上妈妈，一起开始找猫。你现在干啥子嘛？那我不见了都不晓得。柜子下没有，窗帘后没有，桌子上没有，马桶里也没有。就在我妈快心灰意冷的离开时，等会儿，那可是亲外甥，就这样放弃他了吗？我对你太失望了。来，那里没得是不是？那里没得是不是？哦，我晓得了，你出门没关窗，你是跑出去了噻。来走，滚，找不到猫儿不要回来了。